一呢，我们一般推手应当遵循着太极十三式，十三式不是十三个姿势，它叫八门五步，就是八种手法五种步法，八五十三式。太极拳这八门五步，它根据这个道家的，它属于八卦和五行，属于这个范畴。这个八种手法里头，在身上都各有它的近缘。我们要用这八种，用任何一种手法，都要从那个近缘来发出。手上我们有一个口诀，叫根松脆，中通顺，稍发透。根是什么？就指着你的近缘，一切要从近缘发，在近缘的中间所经过的路线都要通顺，不能够有任何阻滞。再手为梢，梢要发透，从手上出去就可以了。每个劲发出来都要从手上出去。为什么有这么一个要求呢？就说假如你要说是你从身上发出去100%的力，假如说你能发出100%，举个例子，你每经过一个部位，你要说一使力，它就截掉、消耗掉。你每一部位要能消耗掉20%的话，那你到手上那个力，真的大部分就自然。你写到更加。所以这个是太极拳避免的。太极拳避免的。太极拳我们要求，所谓根，就是你的近缘。近缘在哪儿？就是根。它的那个八卦的后天八卦，它是有完全相符的。我们这儿首先就讨论一下，就是我们彭进，他在八卦上呢，他就属于后天八卦的坎卦。坎卦就是坎中满，方向在正北。在人身上呢，它有一个对应的窍位，就是会阴穴。它有一个脏器，就是肾脏，所以说，这个彭进说彭进属水，应当是无孔不入。水，你要走跑的时候，就跟这饮水，你这有水流，我拿东西你想拦，你根本拦不住。我这拿砖头马上了，它会绕着砖头过去。这就是发红劲的时候，应当注意的。所以根据这个，我们要求打呀，并不要太医特别要求，我们要求这个打的时候，并不一定要费出多大力气。原来那个拳经上，那个拳论上说的是，他对呀，他这要这发劲呢，他叫松开我劲，他叫擎开比劲借比力，就对方来的时候要给他劲，给他擎开，借他的力，是力到身边劲使去，力到我们身边我们这时候我们需要的劲，松开我劲勿使屈，就是你不要松开要松透了。放直腰腿任端地，这个在那个时期我们说是对，是合适的。但现在我们从那种角度，我们不这么说。我们说用不着，这个说的还是到底应当哪儿使力，脚怎么蹬地，是吧？还是个方法。我们现在提出什么？怎么说？我们说发劲易和解，怎么解释？是有如敬宾朋，就你来了好，那亲戚朋友来了，是用手轻相扶，是所指绝无功，扶着怎么想让我那儿来了，怎么
半点纸巾的这个这个东西啊，你让我提出来就不是用力了。那么不用力你怎么办？你两人像角力似的，那就违反了这个原则。所以发力的时候我们特别注意，就是手扶着，不管用什么手法，不管用什么手法，我们这么横也可以，我们这么横也可以，我们这么横也可以，任何一个横法我们都注意，发力的那个地方一定是从回音点发，发错了手放在这儿，我不是拿回音点发的，我拿其他地儿发的，那就是用哪个劲源发出来，它就叫什么名字。我们可以发按劲，也可以发紧音，棚里的大人，我们跟大家讲过，飞棚发靠靠肩肘裂棚，无论音都可以发。但是确定它是一种什么劲呢？那根据什么确定呢？就根据你发劲的劲源。所以我就特别强调这个，大家要对这个劲源了解。发的时候用不着使力，你把手只要轻轻扶着，不管什么姿势扶着以后，拿着回音去往你自个儿手上一送就够了，这劲打出去就够了。这劲打出去的话，这力臂就比较长。你要假如你拿胳膊推，两个茶的罐胳膊推拢着，你的力臂特别短。我们回音去到手上，那样比这个直接拿背靠的手上那样大一两倍。所以发电时候不得意的，我们再示范一个，让大家这么按着，你看这棚，您注意，你要握着手就变成这个，你看这俩人掉进来，这手都待着不要动。我们将来练到内劲的，等内劲练好的时候，我说从腰上发，我从手上全可以。但是现在大家退出来就必须注意了，你手大家你看松松的，拿回去松松。他推在身上，你也这样，你推在身上。你只要是围里发出去的，他感觉你的劲发出去就整了。所以你看着很轻，这样我们说锁指留空，那看我往哪指了，我往哪指。说冷才的，他就下去。你用你从会月发的，这样发你看你用不着费劲呢。所以两个人一脚上去，这就错误。所以刚才我们接着一二棚劲了，下面我们就讲捋劲。捋劲在后天八卦里头说，它属于离卦，叫离中虚。方向在正南，方向正南，他身上有一个对应的窍位，我们叫主窍，就是在这里里边。他五行属火，为什么在这儿？就是捋劲能够化解火劲，那火能化万物吗？就对方来多大劲的时候，我们拿捋劲就很容易化掉。这点怎么？这点你看，它正向的火，这不是一撇儿，一捺，有两个点儿，就是俩眼，就是一个火字倒在这放着。这怎么化物？说对方来劲，不管他来使多大劲，他在我们那个接触的点那个部位的时候。我们拿这个火呀对着它，拿着火拿这点儿跟它那一对，它往前一使劲，你就从那这么一瞄，往左瞄也可以，往右瞄也好，它那劲就没了，就给你们化掉了。所以你用不着手上使劲，那个捋不能够拿手拽人家胳膊捋，那种捋不是那种捋。第一个，你的劲儿也小，他劲儿大，你还解决不了。我们这个捋劲就是它推上，不管推哪儿，只要我们眼睛能看见，股票能够照得着的地方，你就这么顺着往左右一捋，就它就可以化解。那我看有些人他刚使劲，人家进来他一顶起来了，不要顶，
拿这个围里边我亲身的捋一下，你看，你听这边，让这边，你看推反了，你看，别拿着，你那推使劲，你推身上。他的进他们你没法使，他刚往身一推，你看，他的进怎么回事？他的进捋上就从我们那儿，要往后仰着捋，他就往这儿跑。你往这儿，你拿着一瞄，这进圆子跟这儿，四正手就是四个正方。在身上就有四个进圆，四个对应的窍位，这四个窍位就是这个四正宫的四个进圆。己印，这两个是两个阳印，两个阴印，两个进攻印，两个防守印。旁和己都是进攻的，吕和按都是化解的，所以他们说起来，这是等于四个两阴两阳。己印在后天八卦上，它属于震卦，震养鱼，方向正东，在这身上有一个对应的窍位，是家里。夹脊在哪儿？就是两个后背，两个肩胛骨的中间，叫夹脊。但是打起音的注意，不要拿现在有一些书上介绍的，就是说拿起音作为进圆往身上打，那样你打的那个劲儿小。那么往哪儿打？手扶着，你就不要想手，你拿那个夹脊往你前脚上这么一挤一靠就够了。夹脊和前脚合，就是脊筋的筋源。夹脊要和前脚合，你要往前这么打，那么对方才能够，这等于是这么就啪，你这才下来，你这夹脊往脚上往脚上合。但是这样啊，因为这个东方甲乙木它属于木性，所以对方要感觉的时候，你要打中的时候，对方就感觉是一个大木棍子杵的胸口，有这种感觉。这大伙儿刚练的时候呢，我就想就是轻轻的举吧，你从那儿轻轻一打就可以了，轻轻的举吧，不要使足劲。啊，你数字艰难，有时候特别是女同志、女士，就你不能使劲往她身上打这几斤。你把手就往这这么一搁，我们说几斤，你只要我要使一个手，我也能打这几斤的。哥，我跟刚才大家说，不在于手的形式，关键在你从哪发。你要从家里发出来打，从我家里奔前脚去的时候，这个劲。你手什么形式都可以，我就这么样搁着，你也感觉很厉害，就好像我这么一碰见你，就好像一个木头棍子杵在你的胸上，哐一声就折了。原来它是本身它这个跟这个镜子本身是属性有关系，你打出来。所以我们就跟大家练的时候呢，大家要说在互相练的时候，就手搭着，意思拿夹紧，跟这手这两步要合上手。跟着夹紧，跟着前脚要合着。你只要能够打出来，这劲儿就足以了。在我们互相练着玩就足够了。稍微的打得大一点，这样互相能够对人有伤害。这手你不是这几斤就一合呀，合着这边去，就夹紧。你合着你这么一合，你只要去。我现在我要点着这一个，这也是你，就看我看是不是夹紧跟前脚合。大家看一个很明确的，你看我这脚下落地夹紧，
所以我们一般都打的紧接着，不能打紧接着，你就轻轻的就搁着这个，最少一搭这就够了。因为你只要如果是这个跟前脚合，它是几斤出去了，它不存在两个人的那种撕拉裸拽。但是我们就说，特别是男同志，咱们跟女同志要出手时，就只能比一下就可以了。你轻轻比一下，他就你看我轻轻比，你看，对吧？你要说夸这么一来，我们这像这个、他这样你可以打。你稍微打得重点，你看，你说的它是几斤的，它容易伤人的。下边给大家讲一讲这个第四个暗恋，暗恋在后天八卦上，它属于对卦，叫对上缺。在后天八卦上，它方向是正西，在身上有一个对应的窍位，就是膻中穴，就是那个心口窝，膻中。有念痰中的，但是一般的从穴位上，我们都管它叫膻中穴。那个用的时候，对方来挤进，他很大挤进，我们注意要把这心口窝往回收，收一点儿，不用收很大。你收一个韭菜叶儿这么一点儿，就能把它这个挤进来。你看见这虽然来得很猛，你就收进一个韭菜叶儿就可以。而且你使手扶着，你这手大指让它不管扶着任何这个它打你的手，大指对着你自个儿的这个膻中穴就够了。等它将要挨着你膻中穴的时候，这里有个时间性了。你把这两个大指跟地下找任何一个点成一个三角，假如我这眼镜放那儿，我拿眼镜是这点当个点，这两个劲往那儿这么一合，他那几斤就作废了，这人就从这这个，他是这么来的劲，一下这人就奔那儿去了。只要大家伙儿走好了以后，用很轻灵的手法就能化掉很重的。所以跟大家说一下，因为我们今天看见有人他说你稍微大一点的他就没办法，因为你拿身体拿腰接着的劲，这都是错的。我们不躲的，但是他的劲不能打到我们身上。我们从身体上，我们要从内部角度，将来内部我们还给大家讲过，那就不用你没有这些窍位，没有这些机缘，你也可以。你要用练腰，腰就是机缘；练内气，内气就是机缘；练意念，意念就是你的神经就是机缘，那就更显得轻了。所以走的时候呢，我们注意这个。有的时候他挤在身上了，你注意，就是这两点，注意一个膻中，一个你的手。大指挤，等他挤时，你看，这就收那么一点儿，实际他的劲就没了。这手扶着还能，要说这个真自然对，然后这儿找一点，你这儿找一点，他的劲整个都拐。拐弯，我在三那边打一下大指，手扶着哪都可以。看我这个大指这身上真的一点点。你只要是你贪心往上挤，要快的时候，实将来我们要等到学的练内功，那你就不用这样也可以。从内功化它高上一挤，这就是。他你那一打下就方便了。现在我们要练，我们要知道，这个八个劲的是劲源，它是有劲源的。所以说我不管怎么走，这是暗劲。我们现在练这个，现在大家伙练腰，因为这个内功嘛，现在讲不能讲的太细了。大家讲，他因为你还没练呢。对方甭管什么进来了，我们都把腰撤了，腰撤了，他那劲就没用。攻的时候腰再拿回来就是攻，这个特别重要，大家容易不太理解，大家看一看，哇，这个推弧这样。
你这个不叫松，比较弱，嗯，松，注点意，不是琵琶，不是弱，那怎么办？你看我给要求了，你看对，他没法对呀、啊，我要求了，我要再回来，就是吧。所以他吹的声音也一样，他吹的声音要求了，回来，就是我们现在回来就是腰打，嗯，这个手啊是个外屏，你看假如你来吹，他吹来了，我这车了，看他就摸不着，你看他摸不着，我手随便打，随便打，我这一打，你看他不是，大家看我这个，我走慢动的，大家看，你看。这手扶着，这现在不是腰来了，你看，你扶着这腰一下就给它腰整个儿牵出来了。腰里这块肌。所以我们练内功的时候，你走就是腰撤，走快的时候，大家就你不要看我手，你看我的腰怎么，你看腰撤腰回，就完全是腰。第一，这手上没有作用。你怎么看的没有做，你看我现在使这揪帽子，你来腰撤腰回，哎，他肯定不是手的，腰撤腰回，所以我们都是撤用腰，回用腰，发也用腰，嗯，我们画你看这如果咱借出来，你看你这人都是有他猫哪儿啊，他推了我手，你看没有，大家看有这么没有，实际我不是撤什么，我是腰走了，我现在腰回去，你看我慢慢走，你看你稍微走得快点就是慢。今天继续的给大家介绍就是活物推手的采猎肘靠，介绍这个采猎肘靠的起源。我们准备这样，等把这个介绍完了以后，这个光从理论上大家知道了还不行，必须要付诸实践。那么待会儿我们大家就要在后边来演示，我在上边给大家演示完了，大家在下边咱们刚才跟王老师商量一下，我们准备就是分两个组啊，由我这儿带的这个两位学生来陪同大家演示，要大家把它掌握了。这个我们这儿这个女士很多，但是大家要放心，我们这也是不允许使力，不允许使力，你就轻轻的，你把你那个劲源走对了，比你手上使力要强得多。大家练习要把它掌握到身上。所以下边呢，我们介绍这个大吕活物推手的四个劲源。第一个，我们介绍这个这儿。这卦是乾卦，这是西北方向，是西北。这卦是乾卦，乾卦就叫前三连。前三连，你看这个，从这个道上，我们昨天讲的横，你看横坎中马。两边都是虚的，中间这个实的，啊，履进是离中虚，就是向下都是实的，这个在中间这个是个虚的，嗯，己进叫震养鱼，看就是我们方位一看，那就是底下一个，就跟一个。就是一个水鱼儿的放着啊，叫震养鱼啊，它本身是己印，昨天介绍了西
边这个这是对上缺，看看，这我写对上缺，这是暗例。我们从这个卦象里面看出来，它上面是短的。这个卦象的道啊，底下挨着这个圆的底下，都是它是最上的一个字，它是头一个字，中间到最上，对上缺。今天讲前三联，前三联在人身上有一个对应的有一个窍位，它两个，一个叫性功，一个叫肺枢。性功在左乳房的上角，肾枢在脊背后的，在脊背后的，从脊背旁开一寸半，这两边全都叫肾枢，肾枢、肺枢、肝枢都在这两块。它在人身上是大肠经，大肠经。它对应的它经络是大肠经，这个用的时候踩，就是在这个太极拳里，我们说它是个踩印。发踩印的时候跟履进近似，但是呢，注意点意，这手啊，两个手。很轻松的发的时候，但是对方一来劲，你就想着这个手，想着这个性功和肾枢往下这么一沉，带着这手这么一沉，一沉就是发，发的时候注点意，这看着很轻灵，但是它容易伤害人，容易伤害人。我们这时候牙要扶着，我们要一想到头顶。这人脑袋是一片空白，一片空白。当时你就能震在他这个后脑去。那踩的时候呢，我们到时候练笔到了就可以，笔划到了就可以。啊，今天我们到时候实践重点练昨天讲的这个四正手，这个我们应到明天再继续再练这个。踩的时候就。说注意，对方来了，甭管一个手。这个我们过去啊，我做一个事，那时候在北京有一个叫王修的同志，他是从老区来，北京刚一解放，他来接收北京的，他接收北京教育口的，他教育口的。这位老同志过去一直在练什么拔技、炮锤这些硬的东西。因为他来以后，他知道我练太极拳，他就找我去了。找我去了，他就想，他说要跟我学学。他岁数大了，他从武器干校回来，那时候这个老干部都要经常到武器干校去锻炼实习。他那时候就70了，差不多，但是他能够扛着200斤大米，从村外的一直扛到村里。那个长得个儿。也挺壮的，这个力量特别大。你猫的这真是累啊，就也跟那大米猫似的，你说那猫里头都硬，这就是不认它都硬。他练了过去好些硬气功。有一次我在我那个休息室，我工作，我有一个休息室，我在休息室里给他讲，他学的差不多了。有一次他突然间拿着拳头，他说老师你体会我这劲。多面他就蹦我肚子来了，我一瞅他来，我这手就扶着了，扶着他，我一看他，我空了以后，我就这么一踩，往下这么一蹲，一想着往下一蹲，可了不得了，我把我吓坏了，我就看他就这样，晃就不行了，我赶紧扶着他，就靠着那个窗子那儿，那是一个玻璃屋子，一个隔断，靠着玻璃隔断那儿，半天，等他过来，他告诉我，他说我现在脑袋一片空白，什么都不知道。但是就是说，所以这个你
因为他这个体重太大，他这个200多斤，你踩了一下踩的重一点，所以后来我们在继续在传播这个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我们就发现就不能够一点劲儿都不能使，大家试一下就可以了，这踩就可以化解了很多斤，跟着捋近似，捋着你轻轻的一捋就把这斤捋没了，但是踩呢，我手不要动，手动的很小，就是想着这个性功和甚至我就这么就是一做，换句话就是简单说就是手找脚，手跟脚一合就完了，而已。这就是踩劲，我们演示让大家看一下。哎，小江呢？他怎么让他踩一下？你拿两手，刚才那个够了。你看，这手啊要轻轻扶着，不要动。就你看这个一小时，你想你看着还弄完事，是吧？大家注意，你就睁起来，手扶着，你看着没？因为这个是你手上没有东西，所以他跟你感觉，他感觉出来这人就了了。行。对，您在旁边坐一会儿。下边我们讲列，列是昆六段，踩列手炮。昆六段，这个是西南方向，是西南，西南，它叫昆六段。这个劲是列劲。你看这个通过这符号你就知道了，这是昆六段。这个卦爻特别好记，他说的什么你一听卦爻你能够一看这卦爻你能叫出个名来，而且你要说你一看这个带着，因为这是底儿嘛，你看就像个养着一个鱼儿，就叫镇阳鱼。昆六段是烈印，烈印的纪元在丹田，这是大肠经，这个是脾经，在身上有一个脏器就是脾经，烈印呢是手和脚分。做的时候就是你意思它是在这个丹田，就是下丹田，它五行属土，打的时候你把丹田想着这个脚要往下蹬着，这个手往上长，就是这个，这是上列，你要是往下分的时候就是下列，特别注点意，我们就注意这个发的时候一定从丹田，瞅着很轻的时候，实际上做它的效果做得很好。这列印呢，一般有时候在你不得劲的时候，列印使用的很少，实际的推手用的很少，但是它很有用。它在你到背时的时候，你看它推，你看它推着我背时，我要还怎么还呢？我就把手扶着，手和脚分。你只要扶，你扶在哪儿，它就起来。你看，你扶在哪儿，它就起来。这手你扶是要轻，大家看，你看，我先拿这手来看，不是紧，你就觉得这手和脚往里边，脚往下这么一蹬，手往前一长，力劲的就出来了。
坐。下面我们讲一个肘印。这个是东北，东北，这是属于镇富碗。大家看看，就跟那个看这个卦象就知道了，就好像用那扣似的，所以叫艮卜碗。这是胃经，这是啊，它属于胃经。艮卜碗属于胃经。这是肘，用于肘，它身上有两个窍位，是肩颈穴，两个肩颈穴。打肘的时候怎么打？不是这么打，你这么打，你根本他就不怕。我们打肘的是拿这个，假如右手打肘，是右手的劳宫穴找左肩颈，到右肩颈。就从左肩颈一到右肩颈，这劲儿出去了，这劲儿出去能把人打坏了。所以咱们大家注意，你看，左手打，你看，所以这个打的时候，你这个就注意，就是刚一挨着这肩颈，啪就变得这的，这就打的就是打肘。肘印好打，有时候他不知道就打，你看这就打上了，这打上很危险。你看，好像我在这就打上了。他用他们讲，我打手，他这劲儿来了，大家看，手一抿，就在这手很轻，你看大家看，你看这打的快不？一下不累的就轻摸玩，但是我们的推手嘞。不要用，推手不要用，你将来防身上可以用。推手啊，怎么用都可以。大家看，我现在不是，我现在想，我都不懂，就拿肘，拿那个送着这肘一想，他就出去，就是手不要打他这儿，你看我俩手碰上去。这就是从肘上吧，松着。但是这个将来你们有了练完了那什么拿腰上吧，拿腰颈上也可以。特别注意就是松，大家看一看这个，你看我这么扶着吗？你看，你怎么办呢？你只要松手的话，但是必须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手上什么没有才行。你手上一有，你这肘上它这劲它就不对了，你俩去的这方向它就不对了。所以这是肘印，这是肘印，这是属于胃经肘印。下边用靠。这是东南，这一人是靠近，他叫，这也刚不是，这个错了。Yeah.
定下官，这是上道的。是是的，这点。他要续下段。新鸭子，谢谢，谢谢。他在身体上有两个窍位，一个是胯，一个是肩。必须要近距离，远距离你走打不好的时候，反倒被人家你容易失重。打靠的时候更得近距离，一般的得两人比较近。靠分两种，一种叫肩靠，一种叫背靠。这个它是胆经。有的时候你假如说对方要来了，我们离得近的近的时候，我们打靠，我们拿这个胯，找肩，这就是肩靠，拿肩找胯就是背靠。这两个大家注意注意。假如我们要是他一点，你看现在我要打肩靠，你看松松的，拿这个胯找肩。打快他害怕，所以这个你做这个就是我们掌握这个距离，不点力背靠，就是肩找胯，他就背引出来了。我们打那个以后我们还要单讲，我们打那个棚不是打上这五个印来，说肩就是肩。说背就是背，你看头一个说靠是船长，您的手摸着我背着，他就到背上说肩，这就是肩。这个时候你看，我现在打的时候，你按着我肩，你看没有落下，他在背这是肩，或者打肘，或者裂。力，所以我们这个力也都是力，就是我们里头为什么要打混合的，就是头里有一个进段，就是进的开头，先把它引歪了，或者先把它重心控制住，然后打。左步。往左边走，左步，主步，右换，这个心，中定，左步，跟咱们那个原来一样，一边在家里上，右换，一边在这个善中，中定，一边在丹田。
蕴藏的是连接，连接。左部蕴藏的是粘液，右半蕴藏的是水液，中边蕴藏的是不丢不减的。连着他，他往后，他往回走，我们就会连着他走，我们也连着，连着。
就是拿纸背，拿家语去。随意，随，就是不行不行，你打了我就我再松开，你走我就跟着，就是走哪跟哪，这叫随意。真的，你稍微的，这个要求就是，因为对方进一尺，我们就退一尺；进八，对方进一尺，我们要退九寸，退九寸，那叫顶。对方进一尺，我们要退去一尺一，这叫丢。所以叫不丢不顶嘛。注意点意，对方只要来进多少，得多少，我们将来练的时候，我们下边重点给大家讲。推手首先要会这个，要不丢不顶，逆来顺受，舍己从人。你只有这样，首先保住让他推不着你，你才能攻击他。他一推你，你就跟人顶顶上了，那在这推手当中就违反了这个，你就犯了这个明显丢哈，都是犯规的，都是不应该有的。这个不丢不顶，这劲儿中定，在五行属土，怎么不丢不顶？就对方前面来的劲儿的时候，你要丹田扰命门；后边来的劲儿了，我们命门扰丹田。这叫不丢不顶，他没法追你。但是你反过来，松完了以后马上返回来，就是吧？所以我们说化忌品吧，不要把它练，我们练化，那就是一味的。躲一味的说，那不是话，不是话，就是话。有些人话跟话在同一个移动里的表演出来。为什么说这个很重要？所以说，这人说太极拳里的，你要说完全硬手，说你手特硬，打得特火，那也不行。说你要说是有九个阳一个阴，我说你就是个棍，就你本身就跟一根棍儿，你觉得你得挺过去，实际一碰你跟一棍儿一样，能给你打飞起来。说八阳俩阴行也不行，那是病手。说只有五阴五阳才是好手。所以一般呢，我们在练的时候，就顺便说，我们练的现在一般都练彭丽妍，这是四正手。学会了彭丽妍，会走的时候马上就得练会了这个丹田练腿，这四个阴进去，你这个打起来跟阴阳合起来。但是这个练呢，需要大家一个实践呢，你得经过不断的实践。你不要认为手上有劲儿，你就能够打丹田的。手上越使劲儿，你越打不出来。我们这个经验就认为，女士练的这个最快，男同志练的慢。为什么慢？因为你要有一个阶段，现在把你的暴力，把你的身上这些浊力化尽，浊力小了，你逐渐你才能够。这就好像一个什么似的，跟大家怎么一提呀？你就好像那个钓鱼似的，大家看见那个钓鱼的，你好好体会体会那个钓鱼，底下一个钩，就能跟那个鱼食，让鱼钓这个。但是那跟这个钩接触的地儿是一个软线，是一个软线，它那有一个杆儿，有一个鱼杆儿。钓鱼是跟哪钓？不是拉软线，
这鱼你瞅这个鱼，这个鱼漂刚一动，这立的杆这个后边你把这么一滴了，才把这个软线才把人才把这个鱼钓起来。这地儿在哪儿？为什么他说这粘地儿要在尾闾呢？要在这个会阴穴。你会阴穴这个地方是你脊柱的最下边，对不对？你要会阴穴往一掉，其实整个就把这根儿就掉下来。就这点大家总是不要走错了，你走错了你起来没？有的人说我这个胳膊挺硬，胳膊挺硬就好像什么呀，就好像你拿一根棍儿上面拴一钩，你去勾鱼似的，你能勾上勾得上来吗？你拿那杆上面拿一棍儿跟你勾，那说明这里头完全是鱼，你才能勾着呢。鱼跟你跑，你根本勾不着的。所以练这个时候，我们有一个口诀，叫两臂清灵似门帘，就跟门帘似的。说粘连连随要走连，就慢慢粘着粘连连就得。说对方进攻坠深渊，对方要后退上外翻，你手轻，但是不是手了，那个会月了。嗯，有时候他不进攻，不
进攻我们人家。这个困难大的，你看我现在站在这儿，他这儿没有。但是不特别像他忘事儿，他又不站着走了，你看。往哪儿一扶，他随便哪一扶，就是你要发的过程，必须有一个阴阴。如果站的时候一定要特别轻，有的人你看，他手搭在那个，我手轻轻放在那里，但是你看我这手有这么一点手，你要往前这么一来。所以暂时要这么点，大家练的时候注点意。另外就是粘完了以后跟严了，你这老这人，他走你是这样的，就是话你不大。对，我搭的就是你右手搭他左手，因为他是有个手指头，你看，大家看，他手是自个儿扒的。你这拉上它，你越拉它越扒自己，所以要松，松在什么位儿啊？松在它一个大拇指跟那儿搁着，我不一定给它。现在大家伙练，大伙练这个十种腿法，同时也跟粘贴跟随同等重要。怎么叫做这个中定？你看是不？是不？你看，你看我这推，你看他推，你看我命门，我给这个肚脐窝往里边，就跟命门贴上。他不推，你看我就回了。快的话，跟着转，看，就是这么一个阻挡。他从后边推呢。也是这么一个，他一推命门，你就赶紧往丹田推，贴完丹田马上回去，往丹田推，你看中命门回，所以他根本是中的，他这个推，你推，往推回去，所以老注意，就是他推着你不要管他，你自个儿拉回来跟着回去。就是粘贴连随走圆了，从哪儿进手，你看随便去，你看他推这儿，你看我粘就不对了，你看这儿有人粘，你看这儿，他只要手猫上，他一想使劲，他根本没法使，要练得特别轻，大家看是不是按着大手。我们就是让他猫着，就让他猫着，这个训练。